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愿你的心灵同在。大家早安。全部早安。我们今天与普世教会一起庆祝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永恒的大事迹。这个节日是本笃十六在2012年，因为各个主教团的要求，所以定了在2011年当中有一个大节日。那这大节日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永恒的大事迹。我们非常的感谢，因为耶稣基督大事迹，他的自我牺牲，我们得了救恩。现在我们大家认罪，虔诚的举行今天的圣道礼仪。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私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永恒大事迹的大节日，我们一起光荣三位一体的天主。天主在天受光荣，主爱的人在世享平安。主天主，天上的君王，全能的天主圣父，我们为了你无上的光荣，赞美你，称颂你，朝拜你，宣扬你，感谢你。主耶稣基督，独生子，主天主，天主的羔羊，圣父之子，除免世罪者，求你垂怜我们；除免世罪者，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坐在圣父之右者，求你垂怜我们。因为只有你是圣的，只有你是主，只有你是至高无上的耶稣基督，你和圣神同享天主圣父的光荣。阿们。请大家祈祷。天主，为了你君威的光辉及人类的救赎，你派遣你的唯一圣子做永恒的大司祭，恳求你因施惠着圣神所宣发的圣职人员及其奥迹的分事者，在接受圣旨后都能忠实地妥善地尽职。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王。阿们。攻读创世纪。那时候，他们到了天主指给亚巴郎的地方，他便在那里筑了一座祭坛，摆好木柴，把儿子以撒格捆好，放在祭坛上的木柴上。亚巴郎正举刀要杀自己的儿子，听见上主的使者从天上喊道：“亚巴郎，亚巴郎。”他答说：“我在这里。”侍者说：“不可以在这孩子身上下手，
不要伤害他。我现在知道你是真心敬畏天主，因为你为了我，连你的独生子也不顾惜。哑巴郎举目一望，见有一只公绵羊，两脚都被缠在小树丛中，便捉住那只公绵羊，来代替他的儿子献为全燔祭。哑巴郎给那地方起名叫上主自会照料。直到今日，人还说在山上上主自会照料。上主的侍者从天上又呼唤哑巴郎说，我指着自己起誓，上主说，因为你做了这事，没有怜惜你的独生子，我必多多降福你，使你的后裔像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一样多。你的后裔必占领仇敌的城门，地上万民要因你的后裔蒙受祝福，因为你听从了我的话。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牺牲和素祭都非你所喜，全燔祭和赎罪祭也非你所要。于是我说，请看，我已来到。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书卷上已为我记载，我的天主，我乐意奉行你的旨意，我常念念不忘你的法律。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我在盛会中宣扬了你的正义，我没有缄口不语。上主你已知悉，我没有将你的正义藏在心坎，却把你的信实和正义大肆宣传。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愿那些寻求你的人都因你而欢欣鼓舞，愿列慕你救恩的人都常说大哉上主。上主请看，我来奉行你的旨意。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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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他贬义自己，听命至死，且死在十字架上。为此，天主极其举扬他，赐给了他一个名字，超越其他所有的名字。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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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愿主与你们同在。恭读圣马窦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耶稣同他们来到一个名叫哥兹马尼的庄园里，便对门徒说，你们坐在这里，等我到那边去祈祷。他带了伯多
和宰伯德的两个儿子同去，开始忧闷恐慌起来，对他们说：我的心灵忧闷的要死，你们留在这里跟我一起行路吧。他往前走了不远，就伏伏在地祈祷说：我的父啊，若是可能，就免去我这一杯吧，但是不要照我的意愿，而要照你的意愿。他来到门徒那里，看见他们都睡着了，就对伯多说：你们连一个时辰也不能同我警醒吗？行悟祈祷吧，免得陷入诱惑。你们的心神虽然切愿，但肉体却是软弱。他再次去祈祷时说：我的父啊，如果这苦杯不能免去，一定要我喝，就愿你的旨意成就吧。上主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大家早安。我们一直都知道，犹太人一直以来，他们很清楚地了解、明白他们在天主面前特别的位置，他们跟天主有特别的关系。那他们是怎么建立还有保持他们跟天主的关系呢？他们是以人与人的关系来看他们这个民族，犹太民族跟天主的关系。我们人，我们是如何建立友谊呢？也如何保持友谊呢？我们通常就说约去喝个下午茶，或是约吃个，约他一起用餐。这个是我们要建立我们的友谊。我们有一个遇到了一个人哦，可以留下你的电话吗？好吧，你跟我联络了，什么时候你有空啊？我们一起喝个下午茶，约跟他约一起用餐，或是一起喝什么的。另外一个是要送给他一些的礼物。我们出国，到了欧洲，到了日本，在那里我们就想起哦，我在台湾有一个朋友，好吧，我买了这小礼物送给他。所以我们人与人如何建立和保持我们的友谊呢？一起用餐，还有送礼物。犹太人他们也是一样的，他们想他们如何建立他们跟天主的关系，也保持这样的关系呢？就是跟天主一起用餐，也送给天主礼物。那用餐还有送礼物的一个地点是在哪里？是在圣殿的祭坛，圣殿的祭坛。所以他们跟天主一起吃饭，一起用餐的方法，他们带着他们的动物到圣殿，在祭台上面透过司祭的工作杀了这个动物，血流在生那个祭坛上面，肉他们就带回家，他们就一起他们自己吃。逾越节就是这样子，就这样的，他们跟天主一起用餐。那另外一个是他们送礼物给天主呢，这个是所谓的全燔祭，他们带了他们的动物或是他们的农产出国的，带到祭坛全部烧掉，通通送给天主，这个是礼物。所以他们跟天主的关系，他们有了圣殿，但是圣殿那里有圣那个有祭坛，所以他们需要
有人在圣殿那里工作，所以司祭就非常非常的重要，司祭的位置非常非常的重要。司祭就是犹太民族犹太人跟天主的中间，他们就是一个桥梁，他们是桥梁，把天主的恩宠带给人民，把人民的需求和奉献带给天主。那他们的工作就是透过这些的祭物祭献，所以司祭们他们的工作的地点，他们不会在加利利亚，因为加利利亚没有圣殿，加利利亚只有会堂，会堂他们就一起念圣经，但是在会堂不会有祭献，祭献只有在耶路撒冷圣殿，所以司祭们他们就是在耶路撒冷工作。好，他们所做的，我们通常我们说司祭，现在我们看司祭，我们说神父们就是司祭，穿得漂漂亮亮的，在祭台上面要举行这个弥撒，举行感恩祭。当时早期在圣殿工作的这些司祭们，我们就看在出埃及，在那边有写了这些司祭们，他们要传的是怎么样的传。那他们的工作，他们的手就是拿着刀子，要杀动物，全身可能都是血，是脏脏的，可能都是血。但是这个就是他们神圣的工作，要把人民的祭物透过祭坛奉献给天主。所以一般的司祭，他们所做的奉献就是这些的动物或是农场的出果要奉献给天主。耶稣基督，我们今天所庆祝的是不一样，他是大司祭，在耶路撒冷大司祭，他们有任期，几年换人。耶稣是永恒的大司祭，他一旦是大司祭，永远不会改变。他所做的奉献，不再像在耶路撒冷圣殿的这些司祭们所做的奉献，是把动物或是农产奉献在祭坛奉献。他所奉献的是他自己。祭坛不再是圣殿，是十字架，十字架是他的祭坛，他自己就是祭物，他本身也是司祭。所以他这样的做是带给我们，我们所知道的是带给我们的救恩，是因为他这样的自我牺牲。在今天的福音，我们所听到的，耶稣带着门徒们去在山园祈祷，我们所看到，我们所听到的，耶稣就油闷起来，以后在那边祈祷的时候，好像是在那边带着一个痛苦向天主求，如果可以的话，免除我喝这个苦杯了。但是到最后他说，如果我该喝这个苦杯，好吧，就成就吧，按照你的旨意成就于我。那他所讲的，他要告诉门徒们，他们对一个实际一个末下的一个看法，末下就是要来成为一个政治的人物，来复兴以色列，改变以色列的生活。但是耶稣告诉他们的，前面其实他也跟他们预告了他应该是怎么样的，但是在这里他在门徒们面前以实际的行动要告诉他们，他该受苦，这个的苦就是他的自我牺牲，他完成他的使命，实际的使命。我们自己，我们从我们的灵习，我们也分享了耶稣的那个职务，司祭职、君王，还有先知，
所以当我们今天庆祝耶稣基督永恒大事迹的时候，也看看我们自己，我们也分享了耶稣基督的大事迹值。那我们以我们的方式，我们自己的每天的生活模式，也一起奉献。我们奉献的可能不像耶稣基督的自我奉献为了大众，但是可能我们的时间，可能甚至我们自己所面临的痛苦，我们做一点的奉献，一点的牺牲，为了更多的人的福。现在让我们一起起立，奉献我们今天的祈祷。仁慈的父，施予各种安慰的天主，你使投奔你的人获享你丰富的恩惠，我们身为你的子女，在今天的开始，借有基督协同基督，并在基督内向你恳求，主求你辅听我们。永恒的天主之子耶稣基督，求你领我们进入你真理的光明中。天主圣言基督，你位于天父台前，直到永远。有圣父并在圣神内富有的基督，求你以圣德住向你的教会。新约的大司祭基督，为光荣天父，求你给司徒们穿上圣德的衣服。天主的智慧，我们的平安与和好基督，永恒的大司祭，为天父整光者基督，求使我们的奉献在你内成为永恒光荣的赞颂。现在让我们把我们的祈祷协同耶稣基督所教导的祷文一起奉献于天主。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阿们。我们今早的圣道礼仪礼程，你们去传报福音吧。感谢天主。